一看到平燕，我就会想到想到伊妈妈甲桃安，到今嘛还是无法度牵伊的手，带伊过马路。我知道我会中大奖，你就不要再回来了。你又不是我真的妈妈，管那么多干嘛？我只要睡着了，就会做噩梦，梦到那一天。这条路真正比我想的更加歹行出多。